大家好，我是宠物医生小胡子。有很多网友向我咨询宠物的一些生病症状，甚至有些宠物主人都分不清宠物咳嗽和呕吐的症状。今天我们就区分一下呕吐和咳嗽的区别。咳嗽是呼吸道生病的一症状表现，而呕吐是消化道生病的表现。虽然症状雷同，但病因不同，治疗方法也不同，所以准确区分呕吐和咳嗽非常重要。我们仔细观察一下这个狗狗，身体一抽一抽的，还发出咔咔的声音，这个属于典型咳嗽症状。有咳嗽症状常表现为呼吸道感染症状，比如感冒、气管炎、肺炎等表现。如果咳嗽的时候体温不算很高的，常不会影响食欲。咳嗽常常会伴随有宠物吐痰的症状，视频里面这个白色的就是狗吐的痰。吐痰的症状雷同于呕吐，所以好多主人会认为宠物这是在呕吐，觉得是消化道生病的症状表现。其实宠物呕吐与咳嗽很好区分，我们再讲解一下宠物呕吐的症状。呕吐前，宠物常常会有反胃的症状，也不会有咔咔的咳嗽表现。呕吐为消化道生病的症状，常常会伴随食欲不振或不吃东西，吐出来的东西大多会发黄，有的甚至会有腥臭味。不知道这样的实例讲解你是否能区分开？